好，调刹车看这里啊，这个螺丝啊，松掉这个螺丝，这一个，这就可以动了。这也响，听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我可以调它不响，我调到最中间。捏住刹车这，转动的时候捏住刹车。基本上就不响了。再来一遍，松掉这个，松掉这个，这个就可以松掉了，看到没有？转动，然后捏刹车，好，捏紧它，再调，请这里，好了，就这样。